18岁生日那天，我被爸爸妈妈打了，只因他们早已变成了吃人的怪物。重生后的我把爸妈是怪物的消息告诉给了我最信任的姚老师，谁知姚老师听后嘴角露出了奇怪的笑容，随后也变成了我口中所描述的怪物。随后他便伸出触手牢牢地将我给抓住了，丝毫不能动弹。你刚刚所说的怪物是这样的吗？此时等闲脑子里一片空白，他怎么都没有想到自己最信任的姚老师竟然也是一只可怕的怪物。救命啊！剧烈的疼痛在等闲身上蔓延，姚老师越凑越近，突然他张嘴一口咬断了等闲的脖子，等闲也再一次嘎在了怪物的手中。手机的闹铃将等闲吵醒，等闲猛地坐起身来，发现自己正坐在床上。我紧张地张望着四周，原来这里是我的房间。我没死。随后我便拿起手机，手机上依旧显示的是6月9日，但不同的是现在是6月9日早上。时间怎么又推后了？这到底是为什么？难道说我每次被杀死之后就会回到过去吗？此时门外传来了妈妈的敲门声。等闲快起床，我听到你手机响了。是闹钟响的，我已经起来了。突然妈妈尝试性地转了一下我房间反锁的大门，等闲顿时被吓得心都提到了嗓子眼，因为她不知道该怎么去面对外面的怪物。妈妈进来了哦。别进来，我在换衣服了。瞧瞧你这孩子，你是我从小养到大的，什么地方我没看过。好了好了，我不进去，我出去一趟，零花钱放在桌子上了。妈妈温柔的语气让等闲恍然若失。如果可以的话，她多希望这一切都只是一场梦了。不行，我得冷静下来，这次我绝对不能就这么死了。此时的等闲开始整理思路来对付怪物。之前我被杀死的时间里，那只怪物说刚成年这天的人是最美味的，难道说只要年满18岁就会被这些怪物杀死？也就是说只要是没满18岁的人就不是怪物。可是这件事情不能告诉成年人，可是我一个人又不是这些怪物的对手。想到这里，等闲看到了手机聊天软件里的班级群，顿时灵光一现。班里除了复读生陆林海已经19岁，其他的同学基本上都没有年满18。人多力量大，我把这件事情告诉他们，说不定能想到办法。为了避开群里的班主任和陆林海，等闲重新建了群，将其他同学拉进群里。等闲，你搞什么飞机了？怎么又建了一个群？是啊，你又新建个群干什么？而且群里没有林海，我把他拉进来吧。别拉，各位你们听我说，这件事情千万不要告诉别人，包括你们的爸妈、老师，还有陆林海，除了我们以外，任何人都不要说。到底什么事啊？今天上午10点，我们到后山那栋废弃的厂房集合。我有件事情要告诉你们，你们要做好心理准备，记住，千万不要告诉任何人。等闲从床上爬了起来，他趴在房门上听了一会儿，直到确认妈妈离开后，等闲才走出房间的大门。可是手机却在这个时候忽然响了起来，等闲顿时被吓了一跳，接着看了一眼屏幕，发现居然是一个陌生号码打来的电话。喂，你打错电话了吧？不要去。什么不要去啊？你到底是谁啊？不等等闲说话，手机那头的人迅速将电话挂断了。等闲想要回拨过去问清楚，却发现这个号码打不通了。接着看了一眼手机上的时间，已经快9点了。于是等闲火急火燎地赶到了后山上的厂房，和班里的同学集合。等闲，你把我们叫过来到底要干嘛啊？体育委员蒋凡一副没睡好的样子，坐在石头上抱怨着。是啊是啊，我昨晚游戏玩到5点才睡，困死我了。我也是，我昨晚玄策嘎达乱杀18连胜。好了好了，大家都先别讨论游戏了，等闲把我们叫过来一定是有什么重要的事情要给我们说。切，有什么事情不能在群里说吗？非要搞得这样神秘兮兮的。再说了，咱们下午不是约好了要毕业聚餐吗？那时候说也行啊。等闲没有理他，清点了一下人数，除了2名跟爸妈出门旅游的同学，就只剩下学习委员周凯没到了。对了，周凯了。周凯说他家里有事来不了。等闲，你就别卖关子了，人都来得差不多了，有什么事就赶紧说吧。说完我好回去睡觉。再等等，还有一个人没到。还有一个人，班上的同学不是全都在这里了吗？还要等谁啊？陆林海。林海，你不是在群里说不叫他吗？现在怎么又要等他？我来了。不远处陆林海正朝着这栋废弃的厂房走来。我要说的事情你们马上就知道了。此时等闲的脸色变得格外凝重，就连身子都不由自主地颤抖了起来。接下来发生的事情可能会超出你们的想象，你们要做好心理准备。等闲躲在厂房大门后面，那里有条绳子和一块大石头，正是等闲提前设置好的陷阱。他提前抵达这里就是为了设下陷阱。等闲很清楚，但是口头上的讲述很难让他们相信怪物的存在，所以将一只怪物摆在他们面前比什么话都有用。此时厂房外面的脚步声越来越近，等闲紧张的开始冒汗。咦，你们都在了。他走了进来，看到了废弃厂房里的同学。等闲猛地拉动绳子，一块石头从上面掉了下来，砸在了陆林海的头上，伴随着一声闷响，陆林海倒地不起。啊，杀人了。齐等闲，你疯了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你们听我解释，其实他不是人，他是怪物。疯了，等闲，你真的疯了。救护车，大家快叫救护车。慢着，我可以证明给你们看，他真的是怪物。随后等闲从地上捡起一块较为尖锐的石头，接着便来到陆林海的身边，用石头尖锐的地方划破了陆林海的皮肤，疼痛让陆林海惊醒，但是等闲却没有丝毫的犹豫，抓起地上的石头就把他砸晕了过去。他
真的是怪物，虽然看起来他和我们一样，但他其实是披着人皮的怪物。我现在就证明给你们看，只要把他的皮撕开，就能看到他里面的家。为什么会这样？疯子，他就是个丧心病狂的疯子，大家快逃命啊。此时的等闲愣在原地，浑身止不住的颤抖，因为躺在地上的陆林海根本不是怪物，他的皮肤下面居然没有黑色的甲壳。周围的同学个个都是惊恐不已，全部都被吓得四处逃窜，害怕成为下一个被害者。很快厂房的同学都跑得一干二净，只剩下等闲和躺在地上没有了呼吸的陆林海以及班长顾子金。为什么会这样？他明明19岁了，为什么不是怪物？等闲想不明白，嘴里不停地喃喃着。正在此时，耳边却传来了顾子金的声音。哎呀，等闲同学，你好像猜错了呀。